哎，兄弟，你干什么？下，你家呀？那啥，我外地来两个朋友，车就回你家。慢点开啊。行。咋不懂呢？这不招待朋友吗？这不。正好早上刚九一吧、啊、这也太多了，拿去吧，别装了，能朋朋友友的好事，你看拿走了啊，拿走吧，别夹咕了，不放车，你可以开走，钱我也可以给你拿，打火机不好使，青春如同奔流的江河，一去不回，来不及道别，只剩下麻木的我没